真的怀疑我家的狗是人变的。对啦，每次一听到要出门，就和人一样，出门前先上厕所。给你，学会了分享食物。啊、你要给橘子先吃啊，给你吧。有零食会让同伴先吃。啊，那你也有一口吧。但是绝不会吃同伴吃过的东西。可以吃。不要就是不要，橘子给吧。只喜欢吃没狗吃过的东西。橘子是不是我们家宝宝？嗯，对的问题会点头回答，是我们家的宝宝。可以去洗澡吗？不想听到的话转头拒绝。不可以呀、啊，要不要床上睡觉？有着爱干净的强迫症。这干嘛啦？上床知道要擦脚，拿湿巾擦脚才可以上床啊。不用擦，不用擦，直接上来吧。那我不客气了。吱吱，要不要上来？当同伴拆家了，我怎么办？他真的会认真的教育自己的同伴。